这场比赛就在联赛里啊，就你们的队伍是最垃圾。我差点撞门柱上，还好我躲得快。杂牌足球军屡战屡败，最后在执着球迷的感动下重拾初心，终于踢得宝贵一胜。搞笑无厘头的足球剧情似曾相识，导演正是周星驰的徒弟。 林子聪演而优则导，感谢周星驰对他帮助大。 在对方教导下，让他成功转型为导演。六师弟终于出师，不只是搞笑绿叶。记者综合报道。